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来修一个格力博的充电器啊，这是一个电动工具的充电器。这个充电器什么问题呢？网友说插上电这个指示灯不亮，然后它插上电池指示灯也不亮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充电器拆开来看一下什么问题。好的，这个充电器的板子我们已经拆开了，大概来看一下它的结构吧。这边是220输入进来，你看有一根线它是进板子了，然后另外一根线它在这边接了一个开关，我们过来看一下啊，就这里这个按压开关，当电池插进去的时候，这边这个开关才会闭合，整个板子才会通220的电。那么我们现在来测量一下啊，看是不是这边的开关坏了，能不能捡个漏呢？现在开关没有按下去，我们看这里是不通的，把开关按下去就通了，那证明开关没问题。好，排除开关的问题，那么剩下的就是电源板的问题了。那么我们首先来了解一下它的结构。那么220进到这个板子之后，在这边经过一个保险，经过保险之后，经过交流抗干扰电路，然后进这个整流桥，经过这个整流桥整流，然后这两电容滤波310伏的电行程。我们看这块还有一个辅电，这个芯片是辅电的芯片，型号用的是 VIP12A， 这是辅电的变压器。然后我们看这边有一个芯片啊，这个芯片是主电的芯片，它用的是3845，这里是一个驱动变压器，这是它的主变压器。然后这边这几个滤波电容是辅电输出的滤波电容，这里有一个控制输出的继电器，这几个稍微大一点电容是主电的输出滤波电容，一个储能电感，这是它的指示灯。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背面，背面这边一个单片机，一个324的运放，这没有啥东西了。那么通过了解这块板子的结构，我们说这块板子要工作，这边这个按压开关它首先要动作，对不对？当把220的电送到板子之后，保险你首先是要好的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保险是通的，没问题，那证明220的电可以进到整流桥。那么进到整流桥之后，我们就来测量一下整流桥的好坏。0.51 正常， 0.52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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正常，整流桥是好的，那310伏电它应该是有的啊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把主电的管子还有它的整流管在这里啊，我们都来测量一下啊，看这些有没有问题。好，先测这个管子 0.48 没问题，再测这个 0.48 没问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测量一下输出的整流管可以没问题， 0.36 这正常，这也正常。那看来它的主要功率元件都没问题，那么也就是说它没有大的短路。那么没有大的短路的话，我们就直接上电啊，上电来测量一下啊，看到底什么问题，看关键点的电压有没有。来，我们直接给这里焊上2根线啊，方便我们给它供电。好，线焊上之后，我们直接给它加上交流220伏夹子。来，把弯表我们打到直流电压档位，把这边的指示灯给它翻过来，我们要观察指示灯的状态。好的，直接来通电。大家看啊，通上电之后，这边的指示灯没有任何反应啊。那么我们首先来测量一下它的300伏，看有没有。大家看啊，320伏正常，对不对？那么来测量一下辅电，看辅电有没有输出电压。大家看这边的12伏是有的，那证明辅电工作正常。辅电工作正常，我们来测一下主电，看这几个滤波电容上面有没有电压。大家看啊，没有任何电压，那这时候证明它的主电没工作啊。我们把电断了之后，找个灯泡把大电容上面的电给它放干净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怎么查呢？我们来查主电啊，查主电看它的工作条件满不满足。刚才说了，这边的主电芯片用的是3845，那么我们需要查的就看这个3845的供电有没有啊。那么3845的供电是它的7角跟5角，这是5角、6角、7角，所以到时候我们直接测这两个引角啊，看它有没有供电就行了。来，还是给它加上交流220伏的夹子。来，我们测住3845的7角跟5角。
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个3845它是没有供电的啊。那么我们就顺着它的七角找啊，我们看这个3845的七角过来接到这个功率3极管的发射极，然后这个功率3极管的极电极，它应该在这接一个电容。这时候我们继续来测一下啊，看这个3极管极电极跟 T 之间它有没有电压。你看这边是有电压的啊，那证明这个3845要工作，这个3极管它必须要工作。我们看一下这个3极管的极极它是受什么控制的。从这过来啊，接了一个线流电阻，然后到了这是这个光偶，看来这个光偶呢，它就是控制这个3极管的。但是这边这个光偶要工作的话，它必须要插入电瓶。当时这个网友联系我修这个充电器的时候，我说你把这个电池一块寄过来，但是呢他只寄了这个充电器过来啊，后面他补寄电池的时候在中途被快递给拦截了啊，说是危险物品。所以说我们现在只能想其他的办法啊，就是说把这个光偶的3、4角我们直接给它短接上，看这里这个主电工作不工作，然后这边的指示灯亮不亮，来直接用一坨锡给它短接上。现在已经短接好了，来我们继续测出这个3845。你看现在它这个5、7角之间已经有电压了，我们再上下电上，现在3845的供电已经有了，但是呢这边的指示灯依然是不亮的啊。我们来测量一下主输出看有没有。现在主输出已经有了啊，87伏。好的，断电。那这么看来，这个充电器啊，它的主电路没有问题啊。现在我们强制开机之后啊，主电路输出正常，但是指示灯不亮。指示灯不亮的话，有2种情况，要么是指示灯本身损坏，要么是指示灯的控制电路有问题啊。所以呢，我们还是先来测这个指示灯的本身，把万用表打到2级关档。来直接测这个指示灯，看这个指示灯本身是好的还是坏的。大家看啊，这个指示灯绿灯是可以亮的啊，红灯也是可以亮的，那证明不是指示灯的本身问题。所以说我们来查一下指示灯的供电，它过来是在这边插着的啊，中间引脚看在这边过来，它是到了这，我们测量一下啊，看是不是到这。到了这边是一个啥呢？7805啊，那看来它是一个供阳极的发光2极管啊。我们测这里看有没有5伏，如果说有5伏的话，那这个单片机它是控制红灯与绿灯的负极。来上电，大家看啊，指示灯这边供阳极它的5伏是有的。那么此时此刻指示灯不亮，是因为它的负极是受控的，受这边单片机控制。那么有一种情况啊，单片机本身损坏；有一种情况呢是必须插上电瓶，它才会点亮这个指示灯。就像我们之前修的微克氏的充电器，你不插电瓶，你光插220的电，它的指示灯不亮，是不工作的。所以说这个我感觉它的原理应该也是一样的啊，但是呢，现在电瓶寄不过来，我们也没有办法。看来这个板子我们又要半途而废了。来，把220的电给撤了。这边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啥问题呢？就是说网友说把他这边生锈的这个电阻还有这电容给他换一下啊，这没必要啊，没必要，这电阻是好的。行了，又水了一期视频啊。由于这2天啊特别的忙，所以停止更新了。但是忙过这2天，我就依然会给大家更新视频啊，感谢大家的谅解与支持。好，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请留下免费的红心。好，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